电视夜间部今天要教大家的是老公的攻防战。我翻译一下，哦，这个就是男人的心声。Hello， 欢迎大家收看电视夜间部。没有，刚才我是助教导师。哇塞，老师，今天整个雄性氛围也太强大。电视夜间，没有错。我们就来要跟我们一同来分享这个男人跟女人的这个攻防战，这个心里的这个朋友呢，就是我们建华。我是我妈妈的孩子了。我是我台湾族的，谢谢，建华。好可爱，台湾族的朋友。因为旁边是高大哥了。好可爱。好，再来欢迎我们的高大哥。Ladies and gentlemen， 萨利嘎嘎嘛波罗米吽咪桑乌尼朗达巴达巴，我是高清子，你好。你好。来，接下来是好朋友。高士忠，你们好，我是台来自台东县金峰乡的高士忠，士忠，浓鲜合度，恰到好处。漂亮，漂亮，对，哇，这个 slogan 的嘛，哎，农会的啦，农会的，对，农会，金峰乡农会的代表，对，好，再一次我们的李明德，李大哥，大家好，我是李明德，哎呀。今天坐在这边了哈，没有，今天要你把那个男人最心底最那个不愿意透露那个事实讲出来。我们心里面也是有苦处的，是啊，是吗？对呀，怎么样分享这个？我们待会好好聊一下。再一次欢迎我们的一本，沙利嘎嘎马波隆，然后大家有没有过来？我是台湾组一本，喂，慢点慢点，我们五位真男人在这里了，是的，六位啦，哪里？我哦，好。七位，还有我们第七位要介绍，首先欢迎第一位是我们的廖慧英老师。哎，大家好，各位两位好，大家好。好，今天两性的问题就要找那个廖慧英老师。我要对抗他们几位男子汉，对不对？好，旁边也是我们哇，改变新造型啦，哎，马耀牧师。大家好，各位老公们，心里有创伤吗？来找牧师。哎，牧师也一样有创伤。那当然，就是因为创伤多了才会辅导嘛。感谢主啊！真的。其实我觉得今天请大家，你们就尽情的讲，都是自己人，不要客气。对啊，好不好？我们一开始就来讲说，哦，老公跟老婆在相处的时候，一定会有一些受不了对方的事情。应该是老公最受不了老婆的事情。对，好吧，我们有分成几类。哦。在看这之前，你们有没有先分享的？最受不了你的身边另外一半的什么事情？你看吧，我就说这个主题，你看要我们男生来讲有点困难。我们播出去的时候脸全部打马赛克，可以吗？不要姓陈都变成姓名了，好，没关系。我们不讲话是在想说，是难认的。漂亮哦，并不是不肯说啊，对，就好分享一下，有没有就先讲一点好了，比较容易不太敢讲的事情啊，倒是蛮多的，不过今天在这边我不说了啦。没有关系，你今天姓高嘛，真的是。没关系，你不说，我们帮你整理。你如果你认同，你就点头。我看这个题目是什么，因为一直被挡住了。因为我还没有撕开它嘛，我们要整理五点，比较常见。来，第一题，第一个。最受不了老婆的是聚会时电话会一直来。同意的请拍手。为什么这个会让你们受不了？关心你们呢，看你们在哪里啊，不然怎么知道要去哪里接你们回家啊？男人在谈事情的时候一直打电话来干什么嘛？对不对？来，建华一直点头。所以这个部分呢，我自己本身是没有遇过了，我是。替朋友讲，不是也这样讲？拿出一点。我先撇开我的，这种电话一直打过来，大部分男子为什么会讨厌？你知道为什么？因为酒酣耳热，手之而热之机哦，很讨厌这种电话说啊，叫你赶快回家了。是，但是我这个人是蛮准时回家了，我都是早上7点我就回去。我都是早上非常早回家，很准时就回家。而且这时候接太太电话很没面子，对不对？对，我不会太晚回家，都是早上7点我就回去。强拍。哎，高大哥，你认为这对吗？哎，我们大家都在一起了哈，在一起电话一来真的是很讨厌哈。是。那我会跟他讲，
既然一直叫我们要回来，嗯，干脆请你也跟我们一起嘛，哈，一起来，认识一则是认识朋友，对不对？二则呢，也可以就是避免老公回去酒驾，对不对？也是两得。而且我跟老婆，我通常会跟我老婆讲，哎，如果我喝酒，你不要喝酒，你开车。如果那他去干嘛？然后我如果我喝你喝酒，我也喝酒，找计程车来开。哎，这坐计程车来开，找计程车来开，对对，就打一次酒驾，好可爱哦。那其他呢？也会讨厌吗？因为像我们女人就觉得，我就是关心你嘛，想要知道你大概会讨厌了，真的讨厌，真的讨厌。通常如果你当他了，你就知道了，真的，因为他是蛮烦的，因为旁边女孩子都很漂亮，对对对，很多。而且你接到电话很没面子，对，旁边那么多漂亮女孩子，这个时候哎，他说哎，你谁打电话给你？可是如果像比如说我只有打一通，没有一，我一直，你没有遇过朋友？我没有遇过女孩子只有打一通了，不可能，你的朋友啊，不可能就打。平均比较密集的是打，就是多久就打一通？如果是一通的话，大概也是两个小时在讲了，就一个小时。一直在讲，就是啊，待会我要回去，我很讨厌听到那种，因为大家聚在那个地方，嗯，大家都是聊一些不想让老婆知道的事，比如存款呐，或者是宠物啦，我知道了，大家去想象一下，宠物是指哪一方面？金鱼猫啊，是哦，哎，那如果这样子，你们就如果有没有人就是真的接到很烦，然后关机过的？会啊，有，你们有吗？一部分有关机啊，当然也会关机，但是那是恋爱的时候会比较有可能，但是结婚以后大概。因为大家有知道有工作，我比较老婆会打电话来，大概都是家里有一些事情嘛。以目前来讲，我的碰到的问题是这个，所以对，大概会讲，我说今天会把我一个礼拜的这个行程都写好在黑板上面。哎，我们以前上班的时候还没有什么电脑什么，我们都在黑板上去哪里找客户，2点到4点，那其中有两个小时在喝咖啡，一共出去两个小时。你知道吗？都写在黑板上，是，所以你们也不会用什么，可以讲说手机没电或是什么的。对，要关手机有方法。嗯，就接到老婆电话的时候，第一通好，接第二通的时候要这样。喂，我奇怪，等一下就关机了。是哦。哎，你知道我们以前看过那个中国大陆一个作家的那个小说叫《手机》啊，嗯，他专门写男人如何骗女朋友跟太太。他会把那个电池稍微拨出来一点，然后不在服务范围之内，然后说你看嘛，你看就是不在做，完全没有你留言的那个记录，没有收讯这样。对，嗯，手机有，我觉得手机的画面是男人最大的福音，真的真的。你们虽然会被抠到，但是你们有很多避免接到的一个秘招。像建华就学到这一招了。他有好几招啊，你知道吗？真的。为什么一直说到我呢？其实现在我们聚会的时候，我们就说好把手机全部放在桌子上面，都不能接。哪一个先接电话？哪一个先响的那个接电话？这一桌你包了。哎呦，真的。结果每次都是我了。哎，我们才第一点哦，后面有好多点哦，每个人的痛不一样。对啊，那个四中呢？四中你有没有这样？像聚会的时候关机也常常发生，但是我比较可怜的是。又有聚会都是在家里附近啊，在村庄附近，老婆就会直接杀到，就用广播的，这更惨，你不要这个家啦，回家。哎，你不能走远，对不对？无法走远，所以我刚才听了各位大哥还蛮羡慕的，还有关机这一招，我连关都不能关啊。他没办法关，因为他没有办法把人关掉嘛。他会直接到现场来，哎，很惨呢。哦，所以我们女性朋友要注意，有时候要给他们一点空间，不要一直打电话，但是你可以用视讯电话一次。啊，这更可怕，是不是？我们一次就知道那个地点在哪里，不用一直讲电话，面对面的嘛。测试过一个方法，刚刚是 A 面的态度，我测过一个方法，说我们一群男人到屋来，看谁的老婆会打电话。为什么要讲屋来？因为我们阿妹就习惯到乌来，我以为乌来有什么？没有，我们飞班机大家都去中校东路，是飞乌来，飞乌来。然后我们就说有一个方法，就测，哎，你的老打电话打过来，你老婆多关心，一夜这样只有一个家人的太太打电话，所以我们就有时候用这种方法说，你看
你的太太多关心你。对啊，有时候可以用这种角度来去text 啊。那建华，建华在后面，因为我有一次接到师母的电话，那时候我在巴读，那我不记得，我不太相信你真的是在忙。那其实我是用这种方法，是用这种方法来做了解。哎，你看那么多男人在高兴，我只有一个。我这样子听哦，那个牧师讲，像高大哥他们那样子，就是把手机摆在桌上。如果大家都有老婆打电话，有一个那老婆都没有打电话，他不会很失落吗？会啊，我就常常碰到这样情形。反而也是，就是那种感觉是又期待又害怕受伤害，对不对？不是，我觉得如果只有他电话没响的话，接下来的话题是。你到底是怎么办到的？哦，是这样是不是？有没有？哦，到底是怎么办到的？对啊，怎么可以都不打电话来？没有，他会问说：“哎，你太太去哪里？为什么都没有办法打电话给你了？”嗯，所以如果说这样，兄弟们都有人打电话，只有你没有打电话，兄弟们跟你请教的时候，你会觉得很有面子哈。对对对，我简直就像神一样啊！就是可以沟通的很好啦，管教的很，教的很好。嗯，没有，结果回去门就锁住了，不让他进去。其实是更惨，是不是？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二题，严控几点几分回家？哦，就是有门禁的部分。建华刚刚有讲，他很准时，都早上七点。对。所以高大哥，你有门禁吗？哎，有时候会老婆讲说，哎，几点会来？他的意思说我什么时候去接你啦，或是怎么样啊？哎，其实。也是在测验我们，你到底在那边干什么？你到底什么时候回来？都有这种控管呢、啊。哦，所以你会受不了吗？还好啦，但是回去以后我就告诉他，今天晚上我不给你了。你用这种方式来控制，有没有？也是很厉害呢。对啊，有些事也没有办法单独进行啦。也是很厉害。那其他的人呢？其他的就对这点会很受不了。部分的话，就连下班呐、啊，就会。说车已经下班了吗？然后你几点回到家啊？因为是严防我可能明明回家的路是直走，我左转去遛狗，左转去捡个垃圾，就拿起杯子了，或者是右转去看看扶老人家过马路。对对对，所以晚了两三个小时回家了。对，没错，走得远，这只有台湾组会了。那怎么办？就知道准时的回家，因为有几次经验之后，也没那么多垃圾可以捡，那么多老人扶马路了，还是摸摸鼻子赶快回家比较好啦。哦，我心里会非常说，哎，怎么那么严格啦？就是就下班很多人就有聚会。对啊，没办法。东区啊，可以说头目家族，所以我熟识。家里种很多那个藤心，危险回去被鞭。哦。Let's go。在那个洞里面才会，你可以吃月光螺、海星。海星？海星。That is so cool! 哇、oh, 哦、wow ，很甜，肉质各方面又很弹牙。嗯，你可以吃完之后再喝这个米汤。胸肌就是胸肌啊，丁字裤就是丁字裤。看到阿美族的打击乐团，我觉得好有趣哟、哦！我也好想住住看石板屋啊！桐木的建材应该都特别好，对不对？用石板屋冬暖夏凉，有一个特别的名字哦，就叫做海盗米。哎呀，海晒多大波！那是那个瓜干果哟，是不嘛？那开我俩俩的那个是那个辣椒木家，哎，开那是那家，我爹不认我开是那家，是不嘛？那是那个呢？明德哥应该很忙，应该不会被受限制吧？其实我受限制是最严重的。我从以前那个我老婆的控管非常好，就是以前唱歌的时候啊，很多地方，然后你唱完歌，因为 schedule 都是知道的嘛，如果你
超过25分钟没有回到家，嗯，大概我周边的朋友都接到他的电话，嗯，有没有跟你在一起？有没有跟你在一起？有没有跟你在一起？这种最恐怖的。那现在呢？就是说，希望我在12:40以前，嗯，可以回到家，嗯，因为是中午吗？晚上。晚上。为什么一定要12:40？因为12:40，距离到我家那个捷运啊，嗯，是还开着的。哦。所以12:45回到家，表示我还可以回坐到捷运。所以你知道明德哥现在有马车跟那个玻璃鞋啦，很像灰姑娘呢，太可怜，真的。所以你久了也就习惯了，你会不会觉得哦，有时候这样很赶，很紧张，要赶那个时间？也不会啦，就习惯了嘛，习惯，反正就坐在车上去，真的就睡觉。你有没有一次没有赶上捷运？那是一定会有的。没有赶上，觉得天哪，我怎么走了？哇，那多紧张！跪在那个月台上面，不要走。哇塞，真的。好，哎，一步你还好吧？我比较不一样，是因为我在台北工作，那老婆在花莲。哇，她会在9:30会打电话。哦，那个是因为我跟孩子会聊天，嗯，但是11:00他一定会准时打电话到住的地方，嗯，所以我在11:00以前要到家里，然后再出去，然后就从此关机，把那个电池偷偷搬一点，可以转接，转接转接，对，大概是在大概10:00左右啦，都会回去，对，嗯，固定会查寝，你还是好的啦，因为老婆没有就是。工作关系没有每天常在身边，因为本身也是阿美族的噶拉父，所以会比较严谨一点。阿美族的女婿，我看不出来啊。本来会说什么？而且刚好是河东区的嘛，他入赘的地方是河东区，哦，那些头目家族，所以我熟识。家里种很多那个藤心，危险回去被鞭。哦。而且那个藤心是还连皮的那一种，还好，现在因为老婆，你不能给我看，给我看你的背嘛，快点。现在还在缝合当中。都是伤。开玩笑，现在阿美族有一些还真的很不错，像我师母，因为可能教育的关系啦，她有受过比较好一点的教育，然后她自己本身的这个。个性上也比较好一点，比较擦一下你的泪水在这里了啊！不是，没事，因为他知道今天的通告是什么。哎，你的领口怎么会渗血啊？很惨，是污名化师母。这个真的，大家真的都会遇到，一定，对，要准时到家。好，来再来第三个。哎呀，这跟钱有关，薪水要全部进入老婆的口袋。目前这有什么不对吗？我觉得应该是。这我报告一下，我从以前到现在，嗯，我薪水拿到的时候呢，都原封不动的交给我老婆。哎呦，棒哦，真的，自己都还不知道赚多少钱，就先全部都给家里。对，然后他给我很少，嗯，因为你只要做捷运就好啦，给你悠游卡就好了。嗯，可是我想后悔，可是已经变成习惯了。是。都是给他在理财这样。对对，我想您的兄弟还好是拿钱给他，我的是根本没有看那个钱，走就到他的账户里面，看不到那个钱就找那个家里，他那个薪资转账是太太的账户，哎，所以有时候都还不晓得，对不对？对啊。那个钱到底是长得怎么样？难怪刚才我看你那个皮夹都是零钱的味道，不是，没有输，都没有纸钞的味道。那个不是，还不是零钱呢？那个，有零钱还好啊，有零钱还好，那个完全不是没有钱的。哎，我那个孙娜哈，或者阿公，我看你的笔包，我一回头拿给他，他就摔了。里面根本都没有钱，还是算了。以前不算钱了，真的。你老公，你根本都不赚钱了哈，就是。对。好，那一问呢？哪一问？哥，哎，这个钱哦，没有。其实我们这个是自己来管呐，但是有规定，他会把这个也要开销的部分会写出来。你没有看到那个小孩子的奶粉钱、尿布，这个就是你负责，所以固定的薪水那个部分就要给他，因为老婆自己本身有工作，是，这个部分比较没有什么问题。你刚刚有看到那个高大哥羡慕的眼神吗？他往后看你一下，刚刚这样子一下有没有？我说，哎，真的，妈，所以一本待遇最好嘞，吼。对，还有这个还可以，还不错。因为双薪家庭嘛，各司其职，自己管自己。那年轻的朋友呢？四中。我的
情况跟高大哥一样，也是工作的时候也不知道薪水是什么。我的前阵子我的礼物啊，生日礼物，是让我看一下存款，有一点钱要还你。怎么我这是你的生日礼物啊？要不因为都不知道在做什么啊。啊，你的礼物来，老公给你看一下。哎，叫你更努力工作，对不对？好激励你。终于知道说有钱啊，所以更努力工作，也有一点钱。志忠，你下一次许愿的时候，你就大声念出来，希望下一个月我可以自己提1000块。那时候翻开我很开心，有钱翻过来之后名字是他的，你说我就这样做。哎呦，好惨！那他帮你管得非常好。那建华呢？这个部分的话，我觉得要考虑一下上述的那个弟兄们。因为我他跟高大哥是相同的状况了，是我的钱大概都是跟他也看不到。我本身我也很喜欢让老婆去管这个钱，因为我本身不会理财，因为钱要是在我身上的话根本存不进去，所以我身上几乎所有的东西都是太太帮我存下来的，只有这颗心是我自己的了。各位兄弟，今天我们一定要坦诚，咱们在外面聚会也算不少，可是这都要花钱。对，真的真的。那你们的钱从哪里来？我大概都是会让朋友让他甘愿的付出这个钱。兄弟啊，就谢谢你了，这一套还没到，兄弟就靠你了。叫老婆打电话，等一下我接电话就不见了。你叫谁？不然就是叫做一个朋友，哎，我感谢谢谢一份，都是用在那个是我一个朋友常常会这么做啦。那高大哥呢？就是我记得有一次我跟我同学啊，他从金门回来，然后我那时候也很急，结果发现口袋没钱，同学也来了，我们到那个餐馆那个餐厅也已经叫菜了，是是。那我想说，可能我同学会有钱，他跟我讲说我也没钱这样。后来好死不死，我们有几个朋友，有点认识的朋友，哎，进来，哇，我们两个就想办法请他坐一桌，坐一桌，哎，然后哇，这个同学很好，然后我们先走了，然后付钱的是他们。然后有时候你真的像老婆哈，要跟他要钱哈。他会登记呢，哇，那个簿子一看，1000块，那个阿公，5月3号拿1000块，然后他还算哦，跟他要钱，哎呦，还3天你要跟我要了，哎呦，你真是，你儿子都会有这种。会做对啦，一定要啊，才会知道。我一直想要找那种不会记账的，找不到，很难哦，太难了。我一直是到下牙就寻觅。我一看到他在记账，我们先离婚好了。所以他们讲说你有没有零用钱？但是我们也有办法哈。不晓得老婆有没有在听哈？我桌子那边有一个桶子哈，桶子后面可以打开，里面可以装钱的哈。每次给我的钱，我会很省呢。哎呦，今天可能是应该是吃70块，我就用吃30块，还有40块，我就把那个桶子给打开就丢进去。哎，累积以后也不少，不得了，哎，不少。明德大哥呢，平常有没有藏私房钱？其实为了要累积自己的这个零用钱啊，我戒烟了。就是把烟戒掉，因为你固定给我的还零用钱就这么多嘛，我把烟戒掉就可以慢慢累积，可以请别人的吃饭钱。是师兄呢？还好啦，我的老婆的部分，我就要有活动，我跟她讲，她就会有固定可以请款，就对了。对，因为她有限制活动嘛，就前几个一二的。聚会啊，电话一直来啊，或者是他都把我的时间控制好了，是，可能是多久一次活动会给一点钱哦，所以我不知道，还不错了。跟我这种情况的人很多啊，所以我周边的朋友大概都是这样，所以大家都 go Dutch 了，所以大家是各付各的，各付各的，这样很好。你们这样也是可以用成一个俱乐部哎，真的，我们真的可以用成俱乐部了，对不对？我教你们一个方法，要骗零用钱很好。分享一下。曾经一个朋友包包里面有红铁白铁，然后自己写那个名字，然后就故意把那个放在桌上，他就说谁的红铁又来，他又再离婚又结婚啊，然后他说要包多少，很好的朋友就一定超过3000。
哦，就这样子就骗到零用钱了。哎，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一次死一次。他上次不是死过？对，我跟你讲，上次被救到了。就会要正面的。上一次我的叔奶问我说：“阿公，你们上次讲的是开玩笑还是真的？”嗯，也是我们大了老公们哈，我们的媒体影响力很大，很多人观赏。哎，牧师，你们讲的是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我担心有一点误导。嗯，有时候我回家说，有时候看看吧，那个笑容很开的那种人，一定是通常都是讲一套说一套。对。基本上是不会骗太太的啦。糟糕，我们桌子差点被翻呢，真的。今天换他老婆，然后明天。所以你们都是同样系列的人，就是自己。你不有色，他是第一个。那这样就有模有样，有学样。证明说这个雷射光，这个光到底是不是直线前进？那小朋友呢？只要你能够把田拼出来，那我们就可以完全明白我们红木是怎么做的了。马萨鲁迪亚根迪是我们原地发声，欢迎收看原地发声，我是比斯马少。阿鲁阿兹，南无苏拜尼阿婆拉苏巴阿老，伊达玛尼桂花是伊达在耶，所以干巴拿伊达乌巴阿瓜，乌伊达，我们要留下什么？因为我们现在讲到伊达玛，可能是我们的后代，而不是在我们这一代。在这里借我们原地发声啊，把我们的心声告诉我们的政府。告诉我们的总统，请你马上改革，做一个长而有力的一个决策。谢谢你们来参与，也谢谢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来参与我们讨论。我们下次再会，我还是巴莱。来，我们看第四点，完全得理不饶人。因为你知道吧，很皮的男人哈，有时候久了，那女孩子的脾气也不是那么好，不是，对，就对了，对。我一直在担心我太太会看这个节目。建华，建华，这个时候一定要把我们男人。对，反正因为我常常会跟他说，我现在就要回去，现在就要回去，你不要再打过来，我现在就要回去。可是我自己本身也要检讨了，每次都说哦9点再来就10点11点，他也会受不了。干脆他就打电话给我朋友说：“你们到底在哪里？人来了我都不知道了。”是，因为我一直在认为说他不可能会来，结果来了之后，二话不说，桌子就翻了。先翻了，对，哇，哎，这真的不好，这在兄弟面前很没，对啊，对。高大哥应该其实所谓得理不饶人，可能有一些什么碎碎念啊，是让人家觉得好像不舒服。尤其是说我们在外面不回来啦，或是有钱拿出去以后啊，不是到处乱花了这样子哈。其实我觉得我就经常告诉他，在沟通上我们要做得很好。你看你说晚上我们很晚回来，但是我说老婆，你早上逛市场，从早上7点钟到12点才回来，你那么长的时间，做一个头发从中午1点钟，哎，从中午12点到晚上6点才回来，哎，对不对？那个时间加起来，你还比我们还长嘞，对不对？对呀，就说大家互相嘛，互相沟通嘛，对不对？不要翻桌嘛，对不对？是翻桌，翻椅子就好，不要翻桌，桌都是菜哎。我的朋友都是常常这样子，我们桌子常常被翻呢，真的。今天换他了。我然后明天，所以你们都是同样系列的人，就是自己。你不有色，他是第一个。那这样就有模有样，你要学样。我老婆把那个桌子扛回家。老婆还会再打电话，哎，我跟你讲，今天这样子有效哦，今天翻桌有效。直接把那个桌子直接搬走，你知道吗？对，轮流。真的是很厉害。你们就地下喝就好了。以后是那个大理石的，告诉我，我马上。大理石的，好可爱哦。好。但
是还是哦，尽量还是不要在朋友面前啊，我个人认为。对，这不太好看，我们真的会没有面子。对，我个人是不会在朋友面前先叫朋友离开，然后再看说会有没有，说还是要搬那个气，还是要消一下。好，我们再看最后一点。啊，碎念到天荒地老哦，男孩子是有时候就嘴巴哈，会一直碎念，一直碎念，一直碎念。还是会，因为有时候我们比较不了解女孩子嘛，比如说她在做家事啊，已经很忙照顾孩子，我们在那里看电视，老婆就开始冲出来，开始念念念念念念念，然后我们就说，哎，我今天工作也很累啊，是，那我不是也是工作吗？可能就那个时候就开始会有争吵，然后老师会一直念到要睡觉还在念，哇，有时候会说都会念什么东西啊？比如说，哎呀，我也很累啊，然后你们都我们都不来帮忙。一起来照顾孩子，或者清理东西什么什么，哎，说你们男孩子休息了就去看电视，这样我们有时候会受不了。男孩子总是要表现一下哈，哦，他被念的时候就更生气了。你有回一下的话，那后果不堪设想了哈。从碎念到肢体语言，就那个枕头就在那个客厅了，沙发。对。啊，四中呢有没有因为什么事情会一直被念的？就被念的部分，也就是喝酒，贪杯一下，贪杯，贪杯酒，没有，真的不太多。老太太过马路了，干嘛一直管别人的事？他是捡很多那个杯子的垃圾，对，就是念，一直念，念念念念。我也想说念念念完就算了，念完就晚上睡觉了，哎，我应该理所当然的睡了嘛。念完之后你睡客厅，哇，对啊。所以这个部分都是这样，不要跟你同床。哎，那你们一直被碎念啊，一定会想一些办法，想说。我们来试试看，不要让他再念下去。有没有试过类似的方法是有效的？对，像有没有？我有一个情况就是，我早上起来的时候，会被说一句话：，哦，你今天喝太多了，以后不要这样再喝了，这样对身体不好了。我们要走很长远的路，就开始念了。然后呢，下午朋友打电话给我，我一接到他看到号码，哎，谁打电话给你？我说小杜啊，啊，他打电话给你。我老婆马上跟我讲，你今天少喝一点。我还没开始喝呢，我们是在谈事情呢。对对对，就你少喝一点，根本没有约。对，就已经变成习惯了。我这受不了。那你有试过什么样的方式可以让他不念？有，就是他一讲说你好，因为我知道他要说什么嘛。很厉害耶，你念我念我，你真的我知道了，而且你要笑啊，好好。还要微笑，我跟你讲，好好，因为他也知道我会这样讲，他也习惯了，然后两个人就笑了。是，哎呀，这可是我觉得看人，如果是明德哥这样，我就会觉得好啦。可是你的我还是会很想念呢。不是你的应该会说，我说好的时候好什么？对，好什么？你跟我讲。好什么好？对对。我还没讲完，你先听完好不好？好。不要再好了。耳朵有没有打开？耳朵长在哪里？上面还是旁边？讲了那么多次，为什么都不听？我真的对这种很碎念的没有办法。碎念其实不是不好，我蛮喜欢碎念的女孩子。哦，真的？真的？为什么？你会觉得说你很幸福，她敢。他愿意这样子去花很多时间去念你，对啊，你会觉得是一种关系。等到他不念你的时候，你就完了。我不骗你，因为我有经历过五六个，大概五六个朋友这样子跟我阐述这件事情。大概我会有选择两个啦，第一个不然就是离开那个地方，大概就是赶快躲远一点。可是他追着你啊，没不会，就因为他外面我骑摩托车比较快，他追不到。那第二个大概他说念着你，我们一起祷告。用宗教，对对，用信仰，不能生气，我就给他念经文，说这个爱是很久又有。其实老公碎碎念，就是他下班回来以后，因为你老公先下班，很多家事是不是可以分担？所以他一下班，他说他也上班，回来他还要做一大堆事情。你老公你就在那边翘二郎腿在看，所以我是怎么样？哎，我就。很聪明，哎，碗来洗，地也去拖，然后尤其是我从尤其是什么呢？他的衣服，尤其是他的贴身的衣服，帮他洗，给他晒干。这太有效了！哇，那完全不会念了。哇，老公你好好哦，真的，高大上的。洗内衣就闭嘴了。不是，你知道那种感觉不一样啊，你就觉得他大男人。然后肯这样子，没有还帮。尤其是现在的那个拖把哈，要用压，然后要转嘛，这个脱水，即便是弄断五六把，还是弄，然后去拖。
老婆不会骂人，太有拿钱给你再去买两把，哦、而且做的100块给你买冰榔，准备5把在那里。像廖老师，我们刚刚听到这种，女孩子就会觉得，嗯，对呀、啊，好听。其实这样就是要互相体贴了。对。那么像尤其那个，我在讲说，如果那个碎碎念那个，其实你知道吗？美国有一个作家，畅销作家很有名，他写了一本书，《女人来自火星》。男人来自金星，对，其实不是真的你来火星，来自火星，来自金星，而是两个是绝大不同的。嗯，因为女人呢，其实她妄想改造男人，嗯，啊，男人老是不受管，所以她会觉得不安全感，她会一直碎碎念，嗯，因为男人从来不仔细听女人讲话，你们有这个毛病，你们会说还没开始说，哦，好啦。或者根本没听嘛，对不对？对啊。所以女人知道我怎么讲，你都不听，所以她就越来越急，越来越生气，就一直念。想你啊。不是，因为老师在看你。所以为什么女人就会爱碎碎念？就其实她是天生，就是她语言区很发达。对。那我在讲的时候，你又偏偏不听，所以我就觉得我非让你就范不可，就一直念。那你们男人就是，我就根本不想听啊。所以我从打从一开始我就不想听。所以呢，你们就完全没有知道女人到底在跟你们讲什么，在要求什么。所以其实也许他只是说啊，你今天可以帮我做一件事，你今天可以干嘛什么，你根本完全没有在听，所以你不知道他在要求你什么，所以他就越来越生气。所以他讲说，女人男人为什么女人碎碎念，就是因为他妄想改造男人，可是你们又完全不听。哦，那这样我懂了。对，你一定要沟通，就一定要听他到底在做什么，在讲什么。所以请女人放弃啊，不要妄想。重点在妄想，你知道吗？怎么会呢？妄想就是不可能的事情。对，就是因为不可能，你不要妄想去改造男人。真的。就像男人也不要妄想去牵制女人，就说我一定要把他管死死的，不可能干嘛。没有人可以永远，或者说半辈子或十年都。就等于说不反抗而受这样的待遇的，嗯，所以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高老师，你要记得，刚才你讲说帮忙洗那个，也妄，那是妄想，根本不会有零用钱给你了。对啊，你看洗了1000件，才100块，所以你要去便当店帮忙洗。对对对对。可是我真的觉得，就是女人丢到洗衣机好不好？可是我真的觉得，女孩子就太太做太太，其实，在。有些，譬如说你故意宽松一点给男人，有时候譬如说他一个月2-3次聚会，对，多给他一点，有时候给他，你不能老是吃人家的，总有一次做东嘛，真的真的。所以我觉得真的这个是需要的，没有哪一个人可以永远在一个严格的管制下可以快乐过日子，我觉得一定要记住这一点。这是真的。所以有时候我现在有时候你。他真的有朋友找他，然后他手机47通都没有接，他朋友打给他，哇，47通都不接，我在想是怎么回事。结果呢，我就说我试试看，结果我打了4通才接到他。我不是，我根本不会去找他的。结果我跟他说，那个朋友在找你，你拨一拨电话给他，有紧急事情。就说有些男人就是说，天生就是他自动会对这个免疫的。他虽然带着手机，但是他永远不接。然后呢，直到别人说，哎，老兄，那个好像是你的手机响了40-50通哦，他才去看看他的手机，所以才接到我的电话。所以有些男人，你真的是你要求他这样做，他其实是做不到的。他有时候故意做不到，但是就会变成真的。像有时候他跟我讲话，他喜欢听的时候，他就会装成，他就会回头跟你讲。可是他常常装聋，哎，我觉得他常常装耳背。我想他耳背没那么厉害，我骂他的时候他都听到了，但是我在叫他做什么他就不听不到。请问一下，你们为什么要假装没听到啊？就烦，不想回答，对不对？讲真的很烦啊，因为你说碎念就算了，有像。没关系的，没关系的，我一定还要想挡住一下。有时候自己的太太，她有本身有工作嘛，然后她一回来就开始一直讲她工作怎么样，哦，她的。可是我们想要告诉你们，我们发生什么事啊？要不要分享？对对，一开始当然我们都能接受啊，你被谁欺负啦？什么人同事啊？然后有。一开始会应酬一下，对对对。建豪，如果我今天穿少一点跟你倾诉的话，你会听吗？照打，不是。不是，我是那个意思，那个跟穿多穿少没有那个太大关系，因为你相处了十几年，你说穿多穿少其实都一样，只是没有很讨厌你那时候，哦不是，很讨厌太太回来说一直在讲她工作，因为。你不止讲一次，上一次也讲，这次又讲，然后又讲说谁是小燕，小其实我都不知道他讲的那些人是谁，可是他跟我讲说讲的好像我们那些人都很熟，都很熟，对，最讨厌这样子。没有，有些人会觉得太太会觉得说先生或太太或太太先生会觉得说太太理应是你全世界最好的朋友，所以我可以把所有事情跟你倾吐，其实那是错的。啊、真的、哦，先生跟太太不一定要是你最好的朋友。你看吧，你看吧。如果你有同性的朋友，他可以
就是会严守秘密，或者你们可以沟通的，你应该把这个压力转嫁到哪边，而不是对着先生。哎，那你有跟你老婆就是沟通过这个吗？他说你要不要找？有啊，我跟他说姐妹淘之类的。可是几乎每次都说，哎，你是我老公，我不跟你讲，我跟太太这样是错的。对对对，大部分都是这种心态。你知道有一次，你知道我生病，因为我一直跟他念，其实因为我觉得我其实是只是要一句关心的话，我说我胃很痛，痛到我怎样怎样。我讲到第三次了，他突然跟你讲说，我又不是医生，你一直跟我讲干嘛？我就很生气。然后他就解释说，因为你跟我讲，我也没办法治你，那我们就去给医生看好吧？你为什么一开始不讲这个话呢？因为你一开始就说，那我又不是医生，你干嘛？对不对？我就很怒啊。这个我碰过，真的，对对，就是的，你会觉得说，其实只是一个话术的问题而已。因为是你在工作的时候，突然间接到那通电话，他又不讲话，然后过了没多久，他又打电话过来说。我又不是医生，那你赶快去看病嘛！你不应该讲上面那一句，我跟你真的是。对，我就说，你现在暗无他想，真的怎么办？可是我现在走不开，你可不可以赶快坐计程车去给医生看？哎，我就乖乖的去做医生。哎，那如果换一个角度，如果是我们在聊天的时候，我先问你说，哎，你今天工作发生什么事情？我先让你们讲。哦，那你会比较愿意听我讲吗？不是，有些男生就像建华一样，他一定不会讲，对，他不想要去讲工作，有什么好讲的？这是都给你了，有什么好讲的？这是因人而异啦，我们就可以讲嘛。对，因为有时候男人哦，就是很奇怪，先给我嘛。男人会觉得说，我们在外面工作，其实有很多的苦，我们自己吞下来就好了。因为我跟女生讲，其实跟老婆啊、跟女朋友讲，其实会多余的，你知道吗？因为想说你也没有办法帮到我，对，而我也只能跟你讲，也于事无补。真的你知道吗？哎，可是女人又会很想要知道哈，对，所以一直问哦。可是到最后她又说啊，你刚才讲的那个是真的吗？是他们听到这句话啊，你刚才讲的都是真的吗？哦，我跟你干嘛还要问我？建华，我真的是担心你的安危。有时候她坐在床沿，然后身穿这个性感的衣服，但是今天晚上是枉然。原氏给你好音乐。只要是原住民传统音乐或原住民创作歌谣的 MV 短片，欢迎提供分享。原氏与您共享原住民的好音乐。爸爸那个多叫我几个了，给爸爸那个多叫我几个了。爸比呀，人傻爸不离娃那，爸比呀呀那傻爸不离娃。那家是把大屋拉干了，罗阿家也为里也为里了，多嘎给把个那家那阿拉，多嘎给把个那家那阿。那我们一个好的方法就是哈，带太太出去吃饭，一起吃饭，一个 group， 少一点个人呐、啊，因为结婚之后哈，多一点那个我们，没错，那个这个是因为那个我们那个家庭是孩子学习的对象，是，我想说我们那个钱是我们的，哎呀，就认了吧，你就认了，孩子在学习啊，我跟你讲，不是牧师讲，没办法改的，就是说我觉得。结婚以后，你不能讲说我要照以前，我要去 main talk 怎么什么，我要去 main drink 或什么东西。那其实就是说你以前出去七天，一个礼拜出去七天，你现在应该协调到你太太可以接受，你自己也 OK 的程度。譬如说一个礼拜三次，对不对？你跟他讲说，或者说我最后来生了小孩，我一个礼拜两次，最少要两次。这两次你要让我自由。你要给我一点钱，那我会有分寸的。比如说我在12:40最后一班车，我一定会回来，对不对？没有的话，我就追着捷运跑回来，对不对？他一定会满意的嘛。我觉得一定要协调到，婚姻其实就是这样，就是要协调。真的，真的。我觉得就像我的另外一半也是很会限制我，就是一些很多很多的应酬啊，很多朋友啊，
然后到后来我发现说账也不对，因为他们念真的是有道理，因为出去就会花钱嘛，嗯，然后酒酣耳热之下那个钱就好像是，总不能每次都马上到月底吧，二号，对对对对对，然后他们就是这样限制。我觉得后来还好，到会延伸一个俱乐部，就是固定一个礼拜，跟那几个人一个礼拜就会聚会一次，嗯，或者是说我们后来有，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了，我们就会找一家店，嗯，就一个小店，然后我们就是固定都会去那边，啊，比如说下班去那边一个小时两个小时，偶尔聚在一起这样，嗯，反正我知道你我们那间店就是固定的，你们会有吗？有，会有，就是像有时候可以赊账的那个，跟太太有时候会骗太太说哦，跟几个长官啊上司去吃去凯悦饭店吃饭什么的，嗯，所以可能会比较晚一点回去，嗯，但是啊我跟你讲讲这种谎话你要先想到，嗯，因为有一次啊我一个朋友他就说哎，我跟几个上司去吃饭，嗯，他说哦，我不会喝很多哦，但我晚一点回去，那他太太当然相信了，哦，你跟上司啊吃饭，好好，那你晚一点回来。结果他回去说他看到他先生吐出来的东西都是豆干啊皮蛋，他说他太太就说老公怎么可能，老公凯悦饭店有在卖皮蛋，怎么原来是在路边摊跟同事喝起来都不回去啊，要撒谎的时候要小心，真的，欸，还有有时候做梦啊，你跟太太是这样讲，可是你睡觉说梦话有时候也会不小心讲出来，我是不会说梦话，因为我睡觉都是从头到尾就是捂着嘴巴睡觉，很多人讲高大哥干了干了在睡觉了，手还在挥舞呢，我有些很可爱的精神，说胶带很可爱的精神，不是那个什么胶带直接封起来就好了，我这个自己就要注意啊，哪里会漏些自己要知道，虽然说老婆哦，嗯，我们这样讲是很受不了，可是没有老婆也不行，不行，对，我们最后挽回一下建华的部分就舍去了哈，是好，然后我们跳过他们来讲，佩服啊，老婆给老婆一句话这样，嗯，其实非常体恤他，因为尤其是我在军中那么长的时间哈，嗯，很少回来，嗯，所有家的重担都是他落在他一个人的身上，嗯，白天看料理是小孩子要看顾小孩子，还要去上班，晚上回来那么晚还要做家事，是他有的时候他跟我讲他会依那个门窗跟那个门，嗯，哎，去看到底什么时候回来，哎，真的，哇塞，这是歌词吧，这是哪首歌的歌词，首歌等一下我就唱首歌嘛，啊，有时候他坐在床前床沿，然后身穿这个性感的衣服，嗯，但是今天晚上是枉然，哎，因为没有那么哎，你太太好厉害耶，对不对，没有回来很高段哎，所以我也经常告诉他你的辛苦，所以我在家里现在我们家里就煮了四神汤，嗯，一个汤叫知足，一个汤叫感恩，一个汤叫善解，一个汤叫这个包容，厉害吧，能力，哦，这你说的话跟你的脸完全没办法没有办法露在下咽的四神汤，哎，也要表现出这个是诚意，真的，是是是，你看男人会厉害就这样，女人厉害也是这样子，真的，好像你一直在翻桌了好，来志忠那部分的话是感谢我的老婆啦，因为本人脾气个性都比较皮一点，然后她能管我，这个部分是很感谢她带给我很多欢乐欢笑。是九不是九，老婆在场，我跟你讲，是一起上来的嘛，我知道在后面。有明德哥呢？你是要拜托捷运拜托加开晚一点吗？可以再多增两班吗？不是，他又可以回转吗？是一个回转道。其实我觉得这个夫妻生活是真的，永远有学习的空间，嗯，永远有这个成长的空间。嗯，我觉得有很多的包容，并不是说我们嘴巴讲，而是实际在过生活的时候，你能够退一步，你老婆也会退一步。嗯，因为你给她多少的空间，她绝对会给你多少的空间，是不是老婆？哎呀，伟芳那句还自己是温情很厚，还一步。对啊，因为我要在这里跟我老婆说我爱你。每次她唠叨，她最后她都会说，要都是为了你好，也为了这个家庭，真的。那最后她也会在那个简讯会想说，我常常会为我们的家庭祷告，这个是我听了以后最窝心的一句话。老婆，我真的爱你。哎，好啦，我们要让建华讲一下。跳过吧，建华。
没有没有没有，建华还是要讲一下，还是要讲一下那个三号机嘛哈，嗯，那个钱该给我了吧？没有，因为你真的是，我跟你讲，你的个性也是太那个。其实说实在的哈，我过去来讲我是非常荒唐的，嗯，可是现在来对我来，可是现在我对他来讲，我是一个改变很多的，是可以问部落的人。Yeah. 除了戒酒、戒烟、戒槟榔都戒了，嗯，真的真的，戒酒、戒烟、戒槟榔，酒有吗？很多没戒嘛，还有女人没有戒了，因为老婆是女的嘛，不能，所以其实我在今年来讲，我是改变最多，所以我为什么刚才我一直讲过去的事情，现在都是过去荒唐的事情，后来回头想一想，自己年纪也不小了，然后。有时候现在比较多的时间会想要去跟他谈一些过去我一些你为什么都不会去想要跟我说我错的地方，是可能我比较阿爸，你可能排湾族的男子比较大男人，你不能，那是他个人哦，对个人，因为部落不一样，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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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其实我蛮贴心的呢，回头是岸啦，好不好？一些参考价值。对对对。那最后我想要请教的是一句话给我们所有夫妻们。其实对，我觉得婚姻其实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这是所有人都承认的。但是呢，我觉得夫妻最重要的是一种妥协。嗯，我不是说协调，是妥协。我让三步，你让三分，那我们70%的大家做自己。或者为家庭，但是30%的时候，你要让他有时候出去放个风，那有时候你不要管这么多，真的妥协就是说，不是一个人要歼灭一个人或同全部监管，那是不可能的。所以夫妻一定要一方退一步，你一方也退一步。所以妥协是很重要，妥协就是说不是所谓的什么什么协议，而是我真的有牺牲一点。你也要牺牲一点，这叫妥协。所以婚姻里面很重要一点，我们讲妥协，大家会觉得说为什么讲妥协？妥协就是说，我要忍耐我一部分，要压制我一部分的那个恶行或怎样子。是的，我让他有一点认为我还有诚心在为这个婚姻。没错，所以妥协不是协调，也不是什么，就是妥协。妥协是有一点忍让的意思。好，大家记得就是妥协啦。好，谢老师，马耀牧师。我很，因为我也是男人，我看得出来，我也有。老公受不了的，老婆受不了的，但我很中肯的呼吁，天下的爸爸们哈，或是老公，我们刚刚所讲的都是一个重要的元素，anyway， 它是任何一件事都是夫妻之道的一个元素，那关键在夫妻怎么去管理，怎么去调试，那么第二，不要忽略孩子们正在我们的背影欣赏，也在学习。下一代，他会成为我们，如果期待我们的孩子下一代更好，也许我们就要管控我们的性格跟情绪。所以夫妻没有完美的，但是能够学习管控、欣赏，我相信这个家庭就算是一小错，它是最温馨的地方。是，这很重要哦。你在做的时候，小孩子也都在看哈。不过今天做这一集真的很棒，我们男生真的把今天所有的攻防战术跟一些智慧完全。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你的秘籍越来越多了吗？已经没有，都已经坦白给大家了。我想说，我们就应该是要好好对待女人的。我个人觉得那个红白包那个真的很厉害，很厉害。你刚刚没看到，往前看好不好？很简单，电脑就你就把它自己印印就好了。对了，当然我们很谢谢女孩子，那个我们另外一半都有包容我们，谢谢你。对我们两性的相处就是互相啦，互相尊重。今天非常开心，然后请他们来分享那么多的经验给我们。来，我们先谢谢两位老师，谢谢，谢谢，谢谢。好，也谢谢五位同学，谢谢你们。感谢你的收看，不要忘记下次同一时间晚上8点要再次收看我们的电视夜间部。我们下次见。
那一般来讲的话，在禽流感，它的人传人的机会并不是这么大，甚至只能说有限度人。那你有试过什么样的方式可以让它比较免？就是他一讲说你好。哇，吴茂，你这个还是只有扛天旗的份呢。那有人讲有没有喝酒？也是别的，没有，昨天喝的没有。调查局的人来看的时候，再打那一股拍手，对，说你为原住民为台湾做了非常好的保育的工作，为了全世界，对不对？环境的保护，对，动植物的生态。我们的人类的延续，就是从这个我们自己做出的这个公约开始。啊！别走！但是我们这个是别人的新闻信呢。你已经买那么多了，还要买？这是我买的。购买健康食品之前，先想想是否真的有需要。标示要看清楚，认明有健康食品标章哦。听从专业人员的建议，千万不要乱买乱吃。明明是普通食品，却夸张标榜能医治百病。听人家说，不如听家人说。那这笔可不可以留？哎，这种嘛，就不要欺负他，他吃的那么多醋。哎，做的了就是吃奶，那一段时间那啥什么奶，说那啥个是个是那是说那家婆婆什么，那进来给讲打个什么是哪一点？玻璃我努力把你想啊，我要人家心努波啊，卡波罗，里马他啊，卡波罗那家心努波，买两个酸奶，哦爱他酸奶，你跟那点酸奶啊，八个得了，那一桌完全的诶差价。啊，两个在日本，还两个在印度，可嘛是？Na vuna kata pinatagilan. Ini ka inyan uravi, inyan papanakay. Awano niya si kay madana na sumususuanan. To ata si kuda-kuda. Piao chang yi ba chao, xiao fei mei fan nao.这个呢？这个 ？GAS 优良农产品标章。这个？食品 GMP 认证标章。这个呢？鲜乳标章。这个？安全玩具标章。太棒了！你的消费视力2.0，要尽量购买有标章的产品才有保障哦。今天呢，要去拜访三个部落，石门、东园还有高氏，可以说是近几年最夯的生态旅游路线了。OK， 哇哇哇！哇哇